安倍前首相也跟那个时候的日本政府建议，那日本政府也捐助疫苗给台湾。那三一地震的时候，台湾也捐赠这个善款给日本朋友，然后这个疫情期间也捐赠了口罩，都是大家都是互相帮忙，所以很谢谢这个好朋友能够带来石川县的问候。黄伟哲是代表了186万的市民向能登半岛的受灾户致上慰问，希望呢灾区复兴，民众恢复平稳生活，也对协会发起了骑自行车环岛的壮举表示敬佩。